接下来我们一样要把这边铺满整个平面，好，所以我们一样用 translate 跟 sequence 的指令，好，所以我们把这个东西先沿着一个方向平移，那这是 sequence， 那这边呢我们就是 translate， 好，我们对着我们刚刚的那个 SQS， 这里有三个正方形，那 EVX 乘 II 从负 N 到 N， 我们这样子就移出来了。那类似的，我们把它另外一个方向，好，就是 SQY， 好，那这里的话呢，这里就变成 VY， 好，这样子一样再移出另外一个方向。那如果我们今天想要移一个网状的，好了，我们就把这 SQN， 但是对着刚刚的 SQX， 我们移，这样子就全部移出来。那我们可以再调一下这个颜色，好，那把刚刚的这几个辅助物件都关掉，好，甚至我们把这几个呢。就是在这边属性里面设置，它是这样，它是跟着这个 G 出现，好，所以这样子就可以把它关掉，好，所以这样子呢，我们就完成我们这个网状格，那这边也可以扩大，好，那如果你在三角形里面要再塞也是可以，而且塞成不同颜色，好，但这边有一个小问题要考大家，如果要塞三角形，我要制造几份呢？是六份吗？还是三份？还是两份？还是一份就够了，好，让大家先想看看。